那么我们这一讲要讲这个国民党的非启蒙跟反启蒙的部分，先从孙中山开始讲啊。那在这里我们要先定义一下什么是非启蒙或反启蒙。我这边的定义不是一般的定义，因为那个启蒙包含了所有的现代思想，我并不是说。在谈国民党的所谓非现代或反现代，那譬如说很多政治上的一些他们反对者就是国民党是保守反动，这个不是这个意思哈。我这边的非启蒙或者反启蒙是指的，是对于启蒙主义的那一种理性化的世界观，尤其是理性主义的那一个批评或者拒斥。啊，是一个比较特殊的定义。那为什么会这样子呢？是因为如我一再所强调的，就是理性的原则是整个现代化的根本原则、核心原则啊。如韦伯所说的，Max Weber 所说的，整个现代化的过程就是一个理性化的过程啊。那么可是中国近现代。基本上，我们一路讲来，各家各派对于这一个理性化的原则的掌握，似乎都是很有限的，也有直接批评的啊。那么我们上次讲了，胡适之虽然是，当然他是一个一般认为是典型的启蒙思想家，可是呢，他的实验主义基本上是反对理性主义的啊。那这会导致很多我们上次讲过的一系列的后果啊。那国民党怎么样呢？国民党表面上看起来不太处理这么哲学的问题啊，因为他们是一个从事革命的政治运动的政党，但是骨子里头自然有他的倾向。那我们就要看所谓中国近现代的这一个排斥、拒斥西方理性主义。基本上的，主要的思想上的特质有哪两？特质是什么呢？我提出两点啊。第一个就是对于一种变化动静观的重视，就是我们一再讲的这一个所谓一种 philosophy of becoming 啊，就是一种变化的一个哲学，变化的思想。为什么呢？因为启蒙式的世界观背后是相信。世界是有一些固定不变的律则的，固定不变的理路的啊，这是一种 philosophy of being 来的纯有的世界观啊。所以，如果你相信世界本质是变动不居的话，你就不容易相信有一些不变的原理、原则、公理、法则啊，一定要遵守的法律啊，这个是难的，你就会自然会因应的你。变动不居的周围的环境做出反应，譬如说上次我们讲胡适之的实验主义的基本的信仰是把人当做一个生物，啊，那一个生物对于世界所做的反应是随着它的时空的环境变动不居的，那以有效为原则，啊，没有什么固定不变的真理的标准，啊，这是实验主义。那这就跟理性主义根本上是相反的。事实上，从杜威来讲，就是打对台的，是刻意要跟西方理性主义的传统打对台的啊。那么，国民党呢？孙中山并不能说是一个实验主义者啊，他是一个饱读西方书籍的人啊。但是他的思想倒是一个后达尔文主义的思想，因为他学生物学，他是医生，他很相信达尔文的，他也相信这个整个宇宙是从星云啦、地质演化啦这么一路演化过来的，所以他基本上是一个演化观啊。我记得他是有讲到星云，不过他基本上是从地质的演化这个是没有问题的啊，所以他基本上。是一个演化观啊，星云的部分可能要复查一下，不过我印象里是有的啊。好，
那么这样这个演化观，所以认为世界的本质是变动不居的啊。那这一点呢，影响到他对于整个世界的基本观点的看法，认为他是个强烈的一个进化论者，认为事情都是在变化当中的啊。那么他固然也认为，有一些基本的生物的、物理的、化学的这一些定律啊，那在这一方面来，固然他是启蒙的，可在另一方面来讲呢，终究来讲，他又觉得事情是变动不已的。那么这一点也反映在他的这个生命哲学上啊。那生命哲学这一点是更是强烈的，是一个国民党的一个基本的思想啊。如我这个所一再要指出来的啊，就是国民党跟共产党对两边打对台，最重要的一边讲的就是唯物论，另一边讲的就是生命哲学啊。国民党后来办一个刊物就叫做《新生命》，戴季陶讲的是民生史观啊，那这一个陈立夫讲的是唯心论。蒋介石自己并没有太大的哲学思想，他就完全接受了孙中山、戴季陶、陈立夫的这一套啊，也跟着讲这些生命啊、人生啊如何如何啊。而在当时的中国，恰恰又流行一派叫做生命哲学。这个生命哲学是我们之前的以伯格森、特里苏啊，还有Eucken 这些人为代表。流行一时，啊，不管是梁漱溟、张君迈、李时成，还有一大票的讲生命哲学人都讲这些，而这些人呢，后来都跟国民党走得近，啊，然后跟共产党的这个唯物论说呢，这个走得远，啊，基本上是这么一个情况，所以这变成是一个时代的两大，所谓哲学阵容的一个分野点。那我们先看一下近代中国的所谓的生命哲学啊，这个生命哲学，早先我是翻成 philosophy of life 啊，这个 philosophy of life 正好是跟德文的这一个翻法是一样的哈，那么可是。这今年以来吧，哈，因为我在改这些稿子的时候，我现在倾向于把它翻成 philosophy of living。为什么是 living 呢？因为 living 这个词本身就是有动静不已的意思啊。原来德文的这个 philosophy of life 啊，或者英文的 philosophy of life，这个 life 本身还是带有一种所谓终极的生命。或者终极的生命的一种力量或者原则，还是带有一种 being 的概念。那么，标准的中国的思维是连那个都不谈的啊，并不把它任何固定到任何的形式，所以叫做 philosophy of living，或者是更为恰当一点。那 Julian Francois 就是欧洲当代他们最尊崇的一位汉学家啊，那这个。他在这几年写了一本书，恰恰也就是讲 philosophy of living。那这个，应该说，书名并不是了。不过他在里头就讲到，他引用 Heidegger 的一些相关语言，认为说，中国的思想应当是一种 philosophy of living 啊，然后跟西方颇为不同啊。那我也，这个。多少受到这一个觉得他这个用法不错啊，所以底下我会改用 philosophy of living 这一词。那么生命的哲学啊，是近代的中国的新儒家非常喜欢讲的啊。新儒家后来像罗亦浚他们还编了一本书。就叫做什么？这个生命之树与知识之树啊，就是把生命跟知识或者生命跟理性
理智啊这一个对立起来，认为这是两个根本不同的一个原则。那新儒家是要讲这个生命的啊，那诸位知道基督教也是要讲生命的，耶稣说我就是道路真理生命，那生命是超越理性之上的啊。孙中山本身是一个基督徒啊，这对他当然影响是至为深远的哈。那么当代中国许多人啊，比如说 New Confucians 啊，特别喜欢讲啊，而且他们认为这个是具有一种道的意涵啊。早先是用人生啊，这个我们不仔细的说啊，所以这一个 life 到底怎么定义呢啊？这个我认为它有六个主要的面向啊。第一个啊，这一个无论是自然或者人类，都是在一个像 a cosmic process 啊，是一个像生命一类似的一种，而且永不这个结束的一个不断改变的一个过程。离开了这一个变动不居的变化动静的宇宙，没有其他的真实啊，这第一点。第二点，它是带有一种整体观跟有机观的啊。那部分的人会强调有一种根本的一个 essential life drive 啊，这个比较是新浪漫主义派的啊。另外从这里面会开始重视到人的主体性啊，意志性，而且内在性，而且也比较联系到精神生活上啊。那么他们会强调对于啊其他的对于自然界跟人的一种同情，会重视情感的这个面向啊。那么更深层的来讲啊，这一个生命哲学是跟传统的道的概念是相连接的，就是认为有一个最根本最终极的一个最高的原理，就是生命啊。而生命哲学是深深的根基在中国的传统里头啊，所以晚清的思想家就讲这个事情。事实上不仅如此，晚明的思想家就特别喜欢讲深深哲学，所以大概在王学里头，晚明的整个晚明的思想都喜欢讲深深，晚清的思想也喜欢讲深深。那可能的原因就是当朝代面临比较危机的时候，他要归本溯源，他就要回到一种生命的源头。那么像在谭嗣同的人学，章太炎的这一个Yogacara Buddhism 啊，就是大圣的啊，或者大圣的这个佛学里头啊，道家思想里头，康有为思想里都谈到啊这种深深思想啊。那么这里面大概比较特别完整的是梁漱溟啊。那国民党的一些其他像贺龄啦，方东美啦，唐君毅啦，牟中山啦啊，甚至于钱穆先生啊，钟白华啊，这一个朱光潜啊，都喜欢讲这个事情，不同的面向啊，有的讲的完全一点，像梁漱溟，有的讲他的部分啊，有的受点西方，有的受不同派别的影响。那国民党的思想家里头，像陈立夫啊，这个啊，陈建夫，还有这个戴季陶啊，特别喜欢讲啊，因为孙中山自己本身就喜欢讲，那这就变成一整套的啊，后来国共对垒的一个最根本的一个双方的哲学基础了啊。那这一点呢，基本上一直没有被学者好好的研究过。还有一个有趣的一点，瞿秋白早年也喜欢这个深深思想
他是共产党地方，可他后来改变了啊。所以有不少共产党早年也喜欢过深深思想，可是因为深深思想里头有一种变化动静的世界观，后来他们变成唯物论者之后就变了啊。所以对许多共产党而言，参加了中共确实要经过一种精神上的痛苦的洗礼，要把旧过去的一切啊要扒成皮啊，整个做巨大的切割，才能变成一种坚强的革命的斗士啊。那走深深思想，走深源思想这批人比较不需要，为什么呢？他第一，他跟传统比较近，而且既然讲生命嘛，讲人生嘛，他的包容性就比较广大了啊，没有说是一定要如何如何，相对而言他的革命性就比较弱啊。我们看孙中山。孙中山当然基本上从他的教育跟背景啊，他是个小留学生，大概12岁多吧就去了这个夏威夷啊，在那里接受西方的全英文的教育啊。那么他是基本上是一个启蒙思想者啊，这个没有问题。而且他从上李鸿章书开始，跟他早年的计划，还有他的实业计划，他的整个革命的蓝图，基本上都是以现代化为核心啊。所以孙中山的革命是以现代化为核心，而他的现代化在早期又比较是所谓的在前社会应该说是照大陆的话来讲叫做资产阶级的现代化啊，也就是说他是从法国大革命以降，以这一个有尊重自由跟个人的私有财产权跟独立啊这些种种为基础的啊，虽然他也接受了一定的社会主义的想法，但基本上是比较是接受近现代的自由民主啊个人权利重视个体的这一种现代化历程，是到了最后阶段不得已联合容众啊之后才走上比较激烈的啊这一个就是更多带有所谓工农色彩的啊这种革命，但是也不完全啊，他始终还保留很多自己的道路。所以简单说他是一个启蒙思想者，是一个现代化论者啊，这个没有，基本上是没有问题。可是另外一方面他是尤其在他后期的时间，他是对于伯格森杜里苏还有像 Schopenhauer 叔本华，还有Rudolf Eucken 一窝尖这些人呢产生了很大的兴趣那么这个里头呢是他的一种生命思想很重要的一个源头，而且他这个时候可以说他同时受到了生命思想也受到了新浪漫主义的影响就是我们上之前讲的张君迈的新浪漫主义那这就使他的思想跟唯物论之间有一个很巨大的一个对立那么在凡尔赛合约五四之后，中国人的思想受到极大的一个震动跟刺激大家都要找到他希望能够找到一个更人道的博爱精神的而有感情的一个思想，而要能够从事斗争的在这个情况底下，普遍的大家都走上了社会主义，而不再是原来的所谓资产阶级的资本主义式的一种现代化的革命的思想。那么孙中山的也说自己的民生主义就是共产主义，那当然是一种社会主义他是哪一种呢他的这一种他是相信平等的，这个没有问题，可他的这一个生命思想、生命哲学
是跟这个社会主义、它的国主主义、它的民主跟中国的传统啊，都是 compatible， 都是能够相容的啊。可是呢，唯物论就比较会走向斗争的道路了啊。那孙中山是不喜欢走那样子阶级斗争的道路，所以大概国共的分野跟后来所有的非共产党、非共产党的分野，主要是在于你接不接受阶级斗争这条路子哈。那么孙在这个时期会选择了生命哲学这条路子也不奇怪啊。那后来生命哲学也成为国共之间在哲学上论辩的一个最根本的双方的一个差异点。请注意，戴季陶跟陈立夫都是他们最重要的智囊啊。那么陈立夫同时兼组织工作，他完全就是拿这套生命哲学来训练国民党的党员啊。那么上层，在他来讲就是上层孙中山跟戴季陶啊。好，那么孙既有这种所谓启蒙式的社会工程的讲法啊，那虽然这些东西都没有能够真正的实现啊，可是他虽然是一个 Enlightenment thinker， 他同时又是一个浪漫的革命者啊，他是一个高度的理想主义者，充满了这个我们所谓的 idealist 啊， imaginative and passionate 啊，所以人都很受他的感染啊，也可以说他的具体的规划基本上都没有能够落实啊，虽然很有启示的意义，可是呢，他的这种浪漫跟这一个高度理想的色彩，反而有可能有更大的影响。你们都可以看得到我那个分享的东西吗？荧幕没有问题哈 ，OK， 好，我们确认一下。好，因此啊，那么在他的孙文学说，这是最能够代表他自己的作品里的啊，他就说啊，他说啊，国者人之基也，仁者心之器也啊，所以人是一个怎么说，是心跟物的啊，心之器啊，不对，是人是啊，尤其是 mind 跟 and heart， 对于心是最重要的啊，所以呢，国家就变成一群人的心理现象了，啊，这个完全是跟非唯物论正好是打对台的，啊，那么因此呢，啊，政治的龙屋主要是由人心来决定，啊，所以啊，他说，只要是我的心相信可成的，一切都可以成，都可以成功的，啊，所以啊，人的心力啊是啊，一切的基础啊，因此，这个东西本来是为了要大家相信他这套说法，然后从事革命的啊，可是呢，这个东西就使得他在这个意义上来讲，开始带有太多的浪漫色彩，比较离开了启蒙啊。那么他的生命哲学有一个重要的基础啊，他是相信一切的缘起是一个太极啊，太极呢，他是去翻译着所谓 ether 以太啊，那这个太极这个词就是很麻烦的一个词，太极这个词啊，像以太也像气啊，李泽厚说气就是唯物的。啊，这个是胡说，因为中国古代气是可以是心，也可以是物，同时包含这两点啊，所以气不见得是唯物的。而孙中山这么重视这一个气跟太极，就使得他的思想里头比较带有比较多的一种唯心的色彩。虽然他不是一个单纯唯心论，
或者最后简单讲变成心物合一。后来国民党也纷纷都走上心物合一论了，跟共产党的唯物论打对台。诸位现在觉得这个东西可能不重要，诸位知道在民国时期这个可是要人命的事儿啊，决定两边生死的对决恰恰是这个问题啊。何以故呢？因为从唯物论那一套底下，既然物质属于重要，那么之前霸占我田地的这些地主就该杀啊，我们应该从事阶级斗争，财产重分配，这一切一切最高的原则。如果相信说革命的本身基本上是一个国者人之基，人者心之器，大家一起心里的共同努力，那当然就不走那条路子了啊。所以这是完全两条不同的一个政治上的选择啊，尤其走心物合一那条路子就不需要走这个所谓唯物论的那种阶级斗争的那条路子了啊。好，那么孙中山相信生命啊是逐渐演化过来的啊，可是呢这个他同时是一个基督徒，而且有很强的儒家性格啊，他一向不强调血淋淋的物竞天择，反而呢是强调说演化是分三个阶段，物质演化、这个动物演化跟人的演化啊。那而且到了人的演化的时候，他认为最重要的就是物，他说在物质的演化的应该说在动物的演化的时候，他的原则是竞争，到了人类演化的时候呢，他的原则变成互助了 mutual aid 啊，就是互助这条路子，不再去强调竞争，变成互助了啊。那因此啊他是相信啊这个道德是比物质或者动物的本能啊是更重要的，这是更高的一个接续啊。那么这些事情后来都变成他的生命哲学的很重要的一部分。那这里面也涉及到他关于啊心跟物的关系的根本的想法啊。基本上孙中山认为这个世界是心物合一的啊，他明白的讲啊，他说心跟物啊基本上是一个啊。那么他说啊这个物质啊是体啊，这个心啊就是用啊，那么心跟物是一体的啊。而这个后来又说这两个是互补的，不能分开啊。这个如果你失掉了这一个你的精神的话，你的心的话，那么这个体就死了。这样看起来其实重点更在于心。那而且在演化的过程里头，人最重要的是道德，是精神，那么这都要偏上心的部分了啊。所以孙中山的这个哲学啊，他固然啊他所读的最多的并不是十八世纪的启蒙或思想，或者十九世纪的实证论，反而是像叔本华或者尼采以及这个啊杜里苏或者伯格森的这批人啊。那这个恰恰是有一些文章啊，就是那个大家可以参一下啊，这个张典奎的这个孙中山革命不忘读书，跟江逸华的论社会学说人文精神新建构。所以这让我们对于他的思想有一些新的理解。在这个意义上来讲，他不是那么去强调所谓启蒙的理性主义，反而会受到后来的这一些啊所谓唯意志论跟生命哲学的影响。那么而且孙中山直接就引用了这一本就是这 Niels Kivelis 的 Cell Intelligence 这本书里头在写
他的声闻学说。声闻学说里头就明白的说啊，说啊，所有的动植物都是从声源来的。什么是声源呢？声源是一种有智慧的细胞，所以有智慧的细胞变成生命的基础。诸位千万不要小看这个事情。那么而且讲了一大段，根据当代的科学如何如何。那么这样子的话啊，因此所有的动植物一切种种都是从这个有智慧的细胞来的啊。因此啊，他就说孟子的良知良能啊，就是啊这一个从这种生源的生命之源头所具有的智慧来的啊。他说啊，人的身体啊是像就像一个有生命体啊，所以啊就像一个像一个国家一样是个有生命体，所以啊这些东西都是从生源来的。因此这样看起来，孙中山的思想整个都是一种生源思想啊。而且可以连溯到儒家的一些基本的思想来啊。而且他也接受了中国的心物合一的思想，接上中国的气论，然后呢也接上认为在当时西方最先进流行的这些就是实验的还有科学的研究的结果啊。那么从这里面他进一步发展出他的民生史观来啊，就是说历史的核心的动力啊是什么呢？是人民的生活，这在1924年提出来的。那这个事情明显的是跟唯物论打对台的啊，因为这个东西是在马列主义在中国高涨的时代，所以他一方面接受了联俄融共啊，就是包括党的组织、苏联的军事援助这些种种，可是另一方面来讲呢，他却是恰恰要跟马列主义打对台，就用一切是以生命、民生为中心来打对台。那他说啊，马克思的历史唯物论没有能够找到这个历史的一个最根本的定律，就像牛顿的重力引力啊，牛顿的三大定律里头最核心的解释宇宙的啊，应该你解释就是这个重力的啊，一切宇宙离不开重力。他说你没找到这个最根本的东西，他最根本的东西什么呢？是民生啊。他说民生呢才是一切的最核心的力量啊。这里明白就是讲说马克思没有找到，我找到了啊。那么所以啊，我们过去20年来啊，他说我都是在提倡啊这一个民生的概念啊。因为啊民生，我一直用它叫民生主义嘛，为什么不叫社会主义呢？因为啊民生啊是更确切而且更适当的去定义啊这个社会的问题。所以他用民生比用社会事实上有微妙的不同。虽然说民生主义是也是一种社会主义，重视群体的福祉，可是他这个群体当中是特别看重一个一个人民的生活，所以他是从人的食衣住行娱乐这里开始讲的。这就不会像社会主义一讲就是一个整体的大理论，讲成一个大的革命的思潮啊。那么要解决民生的这个问题呢啊，这个就是才是历史的演化的根本的定律啊。那说我这个东西是从根本上啊跟马列主义不一样的啊，我们要知道它是不对的啊。那么这个民生才是最社会根本的这个推动的啊这个进化的法则啊。我们要把民生啊
放在啊社会啊历史的核心啊。那么所以啊既然把人当作历史的核心，人民当作历史的人的努力，而且人的生活当历史的努力的，那么这样子呢心物合一的这个理论就会取代了马克思的唯物论啊，变成一个历史的最根本的引导的一个理论啊。那么好，我们先到这里，大家有没有问题啊？我简单的说一下啊，就是国民党整个的思想就围绕在所谓生命哲学，他们明白讲的生生思想这些东西，办了一个刊物就叫新生命啊，是党的宣传的思维。那而且这里面当然恰恰是引的孙中山自己晚年用民生的这个思想跟共产党打对台啊，所以而这个本身我刚一路讲来的是受到当时流行的西方的生命哲学跟浪漫新浪漫主义的影响，跟他自己本身是个基督徒有密切的关系。现在对什么唯心唯物啊这些问题都无感了哈，在当时都是不得了的决定你到底是哪个革命阵营的大事儿啊，而且革命路线的大事儿啊。没问题，我继续往下讲啊。OK， 好，我们继续往下说啊。那么所以啊，那么对他来讲啊，经济的进步不是靠的斗争啊，而是靠的和谐啊。他说啊，现代经济的进步啊，是不是因为社会各利益的这个冲突，而是靠的和谐啊？为什么是和谐呢？啊，因为所有的人都必须生活，而面对了这个民生的这个问题啊，所以他们必须要在一起合作啊，这样也就反对阶级斗争论了。那这个都是不得了的最根本的差异了哈。所以孙中山还是厉害，他留了个武器，这个对于当时民国时期国民党是至为重要。要没有这个东西啊，在宣传理论上啊，就被人家打得一败涂地，就是你也没有自己的一套历史观，你没有一套这个社会根本的学说啊，那么你也谈不到宇宙人生，你都有根本的想法，你就只好靠边站，就是吧？新文化运动以来的所有的各家各派都要一整套的啊，孙先生也搞这个一整套这个东西哈。好，那么因此啊，他对于这个自己有很强烈的信念，他认为马克思是一个社会病理学家，而他是一个生理学家啊，他才能够找到这个社会的生理啊。所以请注意啊，这个孙中山到底是一个学医的出身，所以他真正关切的是人的生命啊，他也用生理学家病理学家来比喻三民主义跟马克思主义的根本的不同。那么他还是一个良医医国的这个概念啊，尊重每一个人，尊重社会的互助和谐的发展，因此这就形成的使得他的整个革命的道路啊，就比较人道，也比较包容各方面啊。那这也变成国民党的一个特色，从好的方面来讲就包容性强，也比较人道，从缺点来讲就是国民党老是不上不下啊，什么都有啊。好，我们先李泽厚也注意到孙中山思想里头的这些啊，在他认为是带有一些唯心的思维，可是他的不少的
他举了不少材料，但是有些的讲法就不对了，譬如说，这个，我们刚刚讲的啊，太极啊，他说，这里面它是唯物的哈，那这个是比较有问题的啊。那么他孙中山这个太极，比如一下去就会变成一个心物合一的一个东西啊，那么他的其实他有不少的神学性啊。那另外呢，这个深缘呢，是他重要的一个观点啊。他李泽厚也注意到孙中山特别看重精神的问题啊。那么身为心物合一，两者精神跟物质是合一的啊。一方面是物质是对，另一方面是合一的啊。可是，他又说啊，他说是在哲学基本问题上，孙中山比起改良派来，唯物论要鲜明的多，我觉得还是蛮有问题的哈。说什么？他说孙中山不可能像康有为那样，说什么脑即电，电即脑的荒唐如何如何啊？把物质看作第一性的根源的哈。我觉得李泽厚的注意到这些材料，他的讲法确实是有问题的啊。也就是说，他太没有注意到孙中山是个基督徒了，太想把孙中山讲成一个启蒙的一个思想家，更进步的思想家啊。那么孙中山的科学知识当然是比谭嗣同、康有为好得多，可是呢，他没有注意到孙中山受到一种新派的伯格森啊、杜里苏啦、敖一垦的这些人影响，他一种新形态的认为一切的根源终极来讲其实是心物合一的啊，这样的看法，而不是说简单的物质就是第一性的，精神第二性。虽然有这个体用之别，可是没有这个用体就死掉，就不能分了啊。因此啊，那生源这个东西，所谓十分困惑啊，这些种种啊，这些种种细胞抑制啊，他说这里又跟谭嗣同的那个以太又差不多了。那李泽厚这里讲啊，变成前后矛盾了啊。那孙中山认为啊，所以如果说谭康谭等人是把精神变成物质，又把物质看作了精神，就是把人变成电跟以太，又把电跟以太啊这些东西看成精神，那孙中山是生源细胞上掺有了具有这个啊神秘精神色彩的赵三啊，说虽然精神有各种本质差异，中国近代哲学如此之相近啊，都不能承认被主观心知精神的因素成分啊，他说是孙中山在他来看啊，他说这个是当然是错的啊，如何如何。可他似乎没有注意到，其实孙中山这个东西，是直接受到了他所读的这本《Self Intelligence》这本书的影响，直接就引用他这个说法啊。所以孙中山自己并不觉得这么矛盾。这第一，他还觉得这很先进啊。第二，恰恰跟李泽厚所讲的不同，这些事情是传统，不容易去掉，而且不是他讲的那么简单一个落后东西。哦，李泽厚基本上，因为李泽厚是一个唯物主义者，他认为，他为什么强调唯物主义者呢？啊，请注意，他是为了要反文革的唯心主义哈、啊。所以李泽厚在写这本书，就是《中国近代思想史论》《中国现代思想史论》，啊，以至于他《中国古代思想》这几本书在80年代是影响最巨大的书，尤其是近代跟现代思想史论，他最重要的是要反对毛泽东在文革里头所显现出的那种唯意志主义啊，唯心论。他认为那是反对了
违背了马克思的唯物史观，所以造成了大跃进跟文革的这种错误啊，就不顾实际的啊具体的生产能力，只相信人的心力这个种种。所以李泽厚是很强烈的一个唯物史观的信仰者，至少在当时那个时候。因此他在这边反对孙中山，反对民国这些东西，是在反对毛泽东的那后来文革这个背景啊。但事实上 这是不能混为一谈的啊，就毛泽东是另外一个问题啊。毛泽东的那种问题其实是一方面是过度的唯物，另一方面却有过度的唯心，它是心物两极化的一个结果。孙中山是心物合一的啊，心物合一之后既不会太唯物也不会太唯心。共产党是一方面拼命高讲唯物论，但事实上条件、知识、能力各方面都不足，于是到最后就只能拼命大谈这个我们的心啊，人有多大胆，母有多大产啊，这种唯心论。那所以那便是两极化的心物论啊。那这个心物问题在中国的近现代的思想史里头确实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问题啊，当然也变成革命的两大阵营的分野啊。那国民党是比较心物合一这条道路的，也会比较接上传统的。那这些东西都使得它跟这是我所说的具有非启蒙的色彩，因为这个整套的刚刚讲的一切种种通通是所谓生命哲学，它本来就是一个反启蒙的东西。许多大陆的学者都会很困惑的说，就孙中山呢，一方面是一个进步的这个革命的启蒙的思想家，可是呢另外一方面呢就是他是一个矛盾的啊，他是妥协的啊，所以呢因此他的唯心的这一部分呢就是他的矛盾的啊，不够彻底的阶段。那么他到了晚年呢，尤其联合人共之后呢，就越来越彻底了啊，简单说是这样，就迈向那个我们最进步的那些唯物思想了啊。那就当然尤其中共早期的这个思维是如此。我看哈，这个所以说葛云志说孙中山的哲学就变成是在中国哲学史上与辩证唯物主义跟历史唯物主义最接近的进步哲学啊，客观上为马列主义同中国革命相结合的产物，毛泽东的思想的产生开辟的道路啊。那么那因此认真研究孙中山思想就为我们理解我们伟大光辉正确的这个党的思想跟毛泽东思想是怎么产生的提供了一种背景条件嘛啊，这背后的意思是这样。虽然耿云志其实是后来是要讲自由主义，他喜欢讲胡适的，不过在这边讲这个东西脱离不了这个事情。那么照我的讲法当然就不是这么回事了啊，就是并不是什么最后的那一个唯物论的唯物史观的啊，毛泽东思想的这个才是历史的高峰，让孙中山只是替他做一个准备，当然不是如此，而是各有各的道理啊。这个孙中山这一套是简单说确实还是受了他的基督徒的背景、儒家的背景，还有他的时代的背景啊，那个时代的生物学的背景，使得他比较是一个能够包容各方面的一个生命哲学的一个基本的想法，然后从这个生命哲学变成一种这个民生史观啊。那么这个就使得他无论是在本体论上、在宇宙论上、在历史观上、社会观上都能够建立足以跟马列共产主义打对台的一整套，这就成为后来陈立夫跟戴季陶的这个思想基础。那下一周我们要进一步的讲陈立夫、戴季陶跟蒋介石，好吧，请在这个基础上进一步把他们看清楚啊。那就是大陆现在拍了一个片子叫做启蒙时代啊，很好看，我一直很建议你们去看一看，里面当然也有它戏剧化的或者是蛮大陆学者大写意的部分了哈。
但是他那个作者是听说了，原来是研究党史的啊，所以资料是非常的丰富啊，就原来那个搞，就他觉得他是他恰恰就是新文化运动、五四运动啊，陈独秀、李大钊啊为主的啊这些人的这个产物啊。那么怎么这么一个启蒙运动最后产生的系统，我却认为有很强烈的非启蒙的这个特色呢？啊，那么原因啊，简单的说，恰恰是在于就是，我们下一次会讲，下一次你会看，就是它的前期其实是很启蒙的，尤其陈独秀、李大钊他们前期的思维是最启蒙的思维，而且那个时候他们跟陈独秀也站在跟的不是他跟胡适之也是站在一起的，到了后来大家比较开始分了。就是从五四运动开始分的，因为五四运动之后，他们感觉到我们必须要团结合作，对抗帝国主义啊，集体抗争这一方面，也就是说，怎么样从事集体斗争变成最重要了，啊，那从集体斗争到发动群众，发动这个工农啊，先是发动学生，然后发动工农，发动全国，然后跟这个先是这个北洋的反动派，然后跟国民党的反动派，跟这个国际的反动派斗争，到最后就斗到最后呢，原来的启蒙的那个因素就越来越淡了啊。简单讲就是这样，那就慢慢越来越看重集体的生存。那么无论是理性的普遍原则或普遍价值，或者说理性没有办法再作为最高原则了啊。坦白说，实际的政治斗争，这个实践才是更重要的啊。那么另外一方面，自由啊，所以启蒙运动的最核心有两大特色，一个是启蒙，一个是自由的原则，一个是理性的原则啊。那而这两个东西对于康德定义来讲是一体的，不能分啊。没有自由就没有理性，没有理性就没有自由啊，这是一件事情啊。那这个事情就整个在艰困的建国立国的斗争的过程里头，慢慢就靠边站了。港台却恰恰是走上另外一条路子，就是说，港台的自由民主运动是在对抗党国体制，啊，不管是国民党的党国体制，还是中共的党国体制底下诞生的，对不对？所以港台的反对派从一开始就高举这个自由、民主、人权、理性、啊，正义、公道这些种种的所有的这些启蒙原则，啊。在这一路奋战到今，啊，那香港呢，原来没有什么这个民主自由可言啊，社会很自由了，政治的自由是没有的了啊，就是那么因此，他在中共接手之后，也开始对抗这一个党国体制啊，就跟。就因为国民党、共产党都是同一个列宁党国体制，只是一个比较彻底、一个半吊子的党国体的这个列宁体制而已。因此，在这个里头，这条历史发展出来，就会变成高度的宣扬启蒙的概念，尤其是建立在个体的尊严跟自由至上的启蒙概念。那这样就使得港台的道路跟中共的道路形成两条巨大的分为不同的道路，但是当然今天的问题就是这个量体也没办法比啊，中共是14亿多啊，港台加在一起大概3000万，对吧？而且幅员也不更不必比了啊，幅员差距更大，所以这是底下一个最根本的问题。